大家好，我是浙江小百花越剧院的影派小生陈丽君。今年是我和越剧结缘的第19年。对于这一行来说，19年不算长，但对于一段正在成长的人生来说，19年也不短。这19年，越剧好像我的平行世界。在舞台上，我进入他人的灵魂，体验他人的生活，理解更丰富的人生。这19年，越剧也是我的生活本身。它是我一天24小时中的绝大多数时光，是我一年365天中的大半悲喜。它让我有了一双可以借力飞行的翅膀，也让我在面对难题时有了不得不坚强的理由。捧北海，奉朝阳，我热爱这个行业，也珍惜在这条路上遇到的每一个机会。很高兴和各位在这里相遇，我们一起努力吧。声随风转，下山崖。苍穹高望无云江，碧血万里在襟，水雾点心在襟，水雾点心梦漫在。狂风，狂风你不要推我呀！狂风也起我穷日呀，呼呼似笑，呼呼似笑，就是那蓝云茫茫青姑娘在这荒郊野外，我实在不充点几张，只怕要冻成雪人哦。这只
醒是梦是真，是梦是真。望苍天，不须碧血碎乱纷纷。我心中翻江腾，嘿，翻江腾，嘿。把为一茶尘。这点心暗藏自他，暗藏心，细细叮咛。当初自觉是我心，是今句句乱我心，放弃。你放我梦中的多云，一气之下一当听，一夜葬我所胸襟，放言似涛气多明，真心默默，真心默默，难尽。我凡事接受少时辰，这光明，今天我愿天与人太有心。自他叫我心不顺，命中富贵，富贵命就不能忘根本。自他叫我志不移，从真起步，起步从真，绝不铿锵铿锵，绝不铿锵铿锵，绝不。